創世記第13章，亞伯蘭帶著伊的某甲羅特，佮一切所有的，攏對埃及倒轉去南地。亞伯蘭的金銀精生真濟，伊對南地漸漸向伯特利去，到了伯特利甲愛的中間，就是之前打平的所在，也是伊頭先立單的所在。伊閣佇迄落求告祈禱耶和華的名。甲亞伯蘭同行的羅特也有牛群、羊群、羊棚。迄塊地無夠伊人住，因為伊人的財物真濟，互伊人袂當住做伙。當時迦南人甲比利洗人閣佇迄塊地住著。亞伯蘭的牧人甲羅特的牧人相爭。亞伯蘭就對羅特講：你甲我袂使相爭，你的牧人甲我的牧人也袂使相爭，因為咱是親骨肉。遍地毋攏佇你的眼前嗎？請你甲我分開，你去倒邊，我就去這邊；你去這邊，我就去倒邊。羅特看見約旦河的平草地，直到索尼，水源充足。迄個所在佇耶和華也未滅索多瑪、蛾摩拉之前，就相甲耶和華的園，也相甲埃及。就安尼，羅特經了約旦河的平草地，向東徙去，一人就彼此分開了。亞伯蘭住佇迦南地，羅特住佇平草地的城，漸漸將伊的場邊徙到索多瑪。索多瑪人佇耶和華的面前罪惡真大。羅特離開亞伯蘭以後，耶和華對亞伯蘭講：對你所徛的所在，向東西南北觀看，凡你所看見的地，我攏要賜予你甲你的後代，直到永遠。我也要予你的後代，相甲地上的土沙安尼濟。人若媠會了地上的土沙，才會媠着你的後代。你起來行遍這塊土地，因為我的確將伊賜予你。亞伯蘭就將場邊徙到希伯倫，佇曼利的大樹迄落徛起，佇迄落為耶和華立了一座壇。